油壶大象。啊，是大象！大象，大象，大耳朵大象！臭小子，还有功夫看大象？没看到大象上面还坐着水桶歪吗？快跑啊，快跑啊，别闹了，再不滑翔他就追上来了。对呀，对呀，儿子快滑呀。什么怪物啊！妈妈救命！哪儿来的大象？幸亏从野人部落多捞了一把，这串香蕉正好派上用场。嘿嘿，大白象，想吃香蕉吗？想吃就听话，让你去哪儿就去哪儿。大夫哈皮，让我给你们一个惊喜吧！快滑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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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滑！赶紧追，追，追！快滑，快滑，快滑，快滑！嘿！你看我没用，香蕉被坏人抢走了。哇，是大象最爱吃的香蕉。大象，大象宝宝，快过来。臭小子，别给我添乱了。香蕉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吃了它还是扔了它呀？傻大哈，你怎么婆婆妈妈的？快扔了！好，好，好！哎呀！撞他们！就是他们抢了你的香蕉！香蕉被老爸给吃了，不能喂大象了。大哈，你利用超能饮料让大家生病，我代表超市城逮捕你。哎呀，糟了！对，喷他们，居然敢跟大象抢香蕉！臭，好臭啊！哎呦，天黑了，天黑了！宝宝，别玩了！干得好！哼，呆瓜们，害我吃了那么多苦头，现在就让你们尝尝厉害！大象，掀翻小船，掀翻有奖！我功夫女王可不是吹的，换成别人就得喝脏水了。乖乖皮，对吧？糟了，乖乖皮呢？儿子，你没事吧？好险啊！老爸，那是什么声音呀？我也不知道啊。船上是什么人？笨大象，看清楚我是谁，把你背上那个混蛋给我扔掉。救命啊！救命！
谢谢大象兄弟，我们还是有感情的。妈妈救命啊！现在没事了。太好了，老爸。垃圾，垃圾呀、啊！垃圾会说话，这太不符合常识了。你说谁是垃圾？我开玩笑的，刚开玩笑的。老爸，我说过是宝贝了，你还不信？你看，他可帮了我们大忙呢。垃圾啊！不，那宝贝为什么会说话呢？哎呦，老爸，你太没见识了！漫画里会说话的宝贝多了去了。漫画？难道真要回去看看？恩人在上，受本瓶子一拜。恩人，你是说我们吗？这是怎么回事？你究竟是什么人呢？说来话长，我原来是超市城里一只普通而幸福的小瓶子。因为超市城抛弃了我们，使我们中了魔法，只能永远在水中流浪，变成了没人要的垃圾。唉，我们的命好苦啊。对不起，以后我再也不说你是垃圾了。可怜的平平，后来呢？你们的魔法解除了没有？多亏了这位小英雄，要不是今天你救了我，我不知道还要在这臭水沟里待多久呢。我没错，小英雄捡起了我，还说我是宝贝，所以我的魔法就解除了。万岁！你说我是小英雄，真不好意思。小英雄，拯救瓶子，拯救超市城，拯救小美公主，全包在本英雄身上。不愧是我天才大哈的儿子。因为很久没动，刚刚没来得及上前帮忙，恩人请原谅。就这么点小麻烦，我们才不怕呢。不愧是老英雄。老字就去掉吧。嘿嘿，这次又是多亏我，老爸，看你以后还骂不骂我。好小子，记你一功啊。虽然不怎么符合常识，不过儿子的鬼主意倒是都挺管用的。不用我出场了。姑姑跑哪儿去了？先去找彩虹了吗？对了，时间不早了，得赶快去找彩虹啊。奇怪，怎么滑不动？喂，你不是咒语解除了吗？不用跟着我们了。平平，你还有什么事呀？是这样的，虽然我没事了，但是希望两位英雄能把我的兄弟们都救上来。兄弟！哇，老爸，好多红眼怪物啊。喂，塑料瓶，你招来这么多怪物要干嘛呀？两位英雄不要害怕，只要把我们救出去就没事了。救出去？这么多瓶罐怎么救？没关系，包在我们身上，我小皮英雄一定能救你们出去。万岁！臭小子，这可有点困难。哎呦，老爸，有什么事能难倒我们英雄父子？儿子，我们还急着找彩虹呢，哪有这个闲工夫？不行，我们是英雄，怎么能不管人家呢？臭小子，你倒是过足英雄瘾了。英雄就靠你们了。各位，好说好说呀。太好了！傻大哈和乖乖皮怎么又惹麻烦了？看来还得我出场。哎，那是，嘿，水晶缸。